可以介绍，我可以介绍你一个。其实之前呢，我就在用这个的时候，都要去韩托人家有去韩国的人帮我买，就是对，它有一个打蛋器，有没有？这里也是一个打蛋器。然后这些 egg 有没有？就是啊，你洗完啊，就会像蛋一样，真的水煮蛋一样那么光滑，真的。然后它是慕斯，这是洗面乳，因为我觉得清洁最重要。对，平常我们的妆都已经就是因为工作的关系，妆都比较厚，然后它可以很深层的。非常棉，而且洗脸的，洗脸的。然后我也是因为老师告诉我说，不可以用直接，那个洗面乳去洗脸，一定要让它有泡泡了。可是它的泡是非常非常的细，更深入毛孔的，对，舒服啊，好像慕斯哦。对啊，它比那种鲜奶油就是更舒服的味道，真的哦。而且这回洗完真的完全不会紧绷，真的不干不涩。又达到很好的深层清洁，重点是它很便宜，真的便宜，而且真的很舒服很香。然后你还觉得说还不够，对不对？它还很可爱的，这是深层的那个面膜，清洁面膜。什么叫清洁？就是你洗完脸的吗？也是。然后你洗完脸啊，是泡泡的，就是它不是，它是有点像这样子的胶状的，然后它就是一直撸我们。我很怕就是那种面膜在那边有没有？但是五分钟、十五分钟，你不知道要干嘛。哦，对，很不容易干。它就是一直这样，它会慢慢变白色，它会慢慢，它会冒泡，它会慢慢冒泡。啊，好酷！然后就一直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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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撸到它透明了，你就可以去冲了。哎，好变白，然后又变透明。本来是透明，然后变泡泡，变泡泡。泡泡越变越多，越变越多，然后你就一边按摩一边按摩按摩，按到快没泡了，又变没泡的时候可以洗，对，就可以去洗。洗完之后皮肤会白，超干净，好想要。然后马上买，买，很便宜，你们自己上网去找。可爱吧？好可爱，超级可爱，跟你的颜色衣服颜色今天好配。对呀，它是一个香香膏吗？对，老师好聪明，你可以挂在 anywhere。你可以挂在手机上头，香香膏，对呀，香香膏，而且它的味道超级好闻，可爱哦。它的味道，它的味道那个一系列，它有三个女生，三个女生不同个性，然后你就可以去那边找去，找你喜欢的，找你喜欢的个性的女生，然后这个味道是比较有个性的女生。